又上心头啦。回忆桥畔美人，低还浅远。佢衣服上绣有梅花朵朵，今见竹篱之内红梅盛放，不如偷摘一株，归去供奉案头对花怀人，也可稍为相思之渴呢。Oh, yeah.
敢问秀才，此处可是奴家？啊？咦？世间岂有主人问客之理呢？想住借此为题先行报胜，试一试我是否聪明仁义。好，冇错，此处正是奴家。哦，咁秀才是奴家何人啊？小生是奴家姑娘嘅密友啦。啊，哦，你与奴家姑娘几时认识噶？前月。是否神交啊？并非神交，乃是面会啊。吓，面会？面会于何处啊？相会于花楼下。小生何曾偏造胡言呢？
秀才，我问你啦，你见我在入园之后还是入园之前啦？入园之后咯。咁你在入园之前都未见过我笑容嘅，又点知我笑容貌似苏堤红粉？偷入我秀竹园中，非图泄欲都定想偷香。你慢行慢行，待我换爹爹嚟锁你。姑娘，姑娘，你唔好啊，姑娘，姑娘。好好好，待我选择一朵心头所爱之得。